吃饭啦，今天吃红烧肉，然后麻酱面皮儿，还有这个叫什么什么鸡蛋来着？那个糖醋鸡蛋。糖醋鸡蛋，来，给你一个，哎呀呀！我要炸了。今天都是瘦肉，你看够瘦吧？瘦的你能吃？好烫啊！那糖醋鸡蛋好。第一次吃糖醋鸡蛋，喜欢吗？烂了，心急吃不了热鸡蛋。他们都说你不吃肉，今天肉都瘦，那给我吃。你多吃点。喝口茶。给我来个糖醋鸡蛋吃。